我刚从车祸中醒来，妻子就递给我离婚协议。毕业典礼那天，我终于鼓起勇气，要向暗恋多年的克洛伊表白。结果，我被车撞了。醒来时，克洛伊就站在我面前，脸色冰冷。醒了？正好，谈谈离婚协议的事。什么？我还没来得及表白，怎么就扯上离婚了？毕业典礼那天，我终于要向暗恋已久的克洛伊表白。穿过斑马线，克洛伊正在拍照，她穿着毕业礼服，美得惊心动魄。我太激动了，几乎是小跑着朝她奔去，完全没注意到人行道信号灯是红色的。砰！一声巨响，我被撞倒在地，眼前一黑。再次睁开眼睛，只看到一片惨白的天花板。出乎意料的是，克洛伊就站在我的病床旁。她一如既往的美丽，这大概是我们之间距离最近的一次了。克洛伊站在那里，目光缓缓地从我上方的输液带移到我脸上。我的目光无意中落在她左手的无名指上，那里戴着一枚简约的戒指，闪着光。我喜欢她这么久，难道她早已名花有主？我强压下心头的苦涩，挤出一个微笑，跟她打招呼：“克洛伊，你怎么在这里？”我试着想从床上坐起来，发现手臂缠着厚厚的绷带。下一秒，克洛伊在床边的凳子上坐下，声音冷淡而疏远：“利亚姆先生，你可真会演，为了离婚，连命都不要了。”我瞪大眼睛看着他，一头雾水。他到底在说什么？离婚？我连毕业都还没毕业，更别提结婚了，哪来的离婚？就在这时，护士推门进来，端着一个放着包扎用品的托盘。克洛伊医生，您还在啊？先生，您可不知道您有多幸运，出了车祸，还好克洛伊医生刚好路过，给您做了紧急处理，不然可就不只是手臂骨折这么简单了。护士低下头，一边说话一边仔细地给我的伤口消毒。他轻轻地把我的手放到一边，这时我注意到我的右手无名指上也戴着一枚戒指，而这枚戒指显然和克洛伊手上那枚是情侣对戒。一股不祥的预感涌上心头。等护士一离开房间，我下意识地抓住了克洛伊的袖子。你是克洛伊，对吧？你是医学院18届毕业的，对吗？克洛伊皱了皱眉，似乎非常不悦。他用力把袖子从我手中抽出来，表情冰冷地看着我。既然你醒了，那就谈谈离婚协议的事吧。这简直太荒谬了。我明明是在去参加毕业典礼的路上，不小心出了车祸，怎么一觉醒来就变成了不择手段逼着克洛伊离婚的负心汉了？我心里笃定，要么我疯了，要么克洛伊疯了。克洛伊，等等。我的话还没说完，病房里突然跑进来一个小女孩，兴冲冲地扑进了克洛伊怀里。哇，好可爱的小女孩！我伸出没受伤的手，想去轻轻碰碰她的脸蛋，她却害羞地往克洛伊怀里缩了缩。哦，小宝贝，对不起，叔叔只是觉得你太可爱了，没忍住。克洛伊瞪了我一眼，这时我才想起，我叫住她，话还没说完。克洛伊，我知道这可能听起来难以置信，但你刚才说的那些事，我完全没有记忆。我只记得我是要去参加毕业典礼。我的话没说完，克洛伊就不耐烦地打断了。所以，你现在是想说你失忆了？失忆？对了，就是失忆。只有失忆才能解释为什么我对这一切毫无印象。我使劲地、认真地点了点头。克洛伊的脸色依旧冰冷，他从包里拿出一份文件，扔到我面前的病床上。这是离婚协议，所有条款都是按你的要求写的，如果没有异议，就尽快签字。我张了张嘴，却一个字也说不出来。倒是克洛伊怀里的小女孩，听到他的话，难过的撅起了嘴。克洛伊，在孩子面前谈这个，对孩子情绪不太好吧？要不我们缓一缓再谈。克洛伊冷哼一声，别人家的孩子，利亚姆，你这失忆演的倒挺像，但这是我们的女儿，而且你和别的女人吃饭的时候，有没有考虑过那对孩子的情绪好不好？
我还没来得及消化克洛伊抛出的第一个重磅炸弹，她的第二句话又把我雷得外焦里嫩。我盯着那个小女孩，目瞪口呆。所以，我不但结婚了，连孩子都有了。小女孩却完全不理我，把头埋进克洛伊的颈窝，看都不看我一眼。信息量太大，我的大脑彻底宕机了。我花了一整天的时间，才在脑子里把事情大概理清楚。我似乎真的失忆了。我还是我，克洛伊也还是克洛伊。唯一不同的是，我们结婚了，还有了孩子。但放在病床上的那份离婚协议，却在无声地传递另一个信息：我们的婚姻显然出了问题。问题是，我出轨了。但这可能吗？有克洛伊这样漂亮又优秀的妻子，我还会去找别的女人？我疯了不成？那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？我又该怎么找回记忆呢？我心烦意乱地抓了抓头发，脑子里一片空白，只觉得烦躁不安。爸爸！敲门声响起，我抬头看去，门开了一条缝，小女孩可爱的脸蛋害羞地探了进来。妈妈说让你记得洗手。这是碘伏，她说让你自己擦擦。她小小的手里握着一个碘伏瓶。我伸出手，示意她进来。爸爸手有点疼，你能帮爸爸拿过来吗？小女孩看着我，表情有些犹豫，但还是点了点头。她慢吞吞地走到我旁边，把碘伏放在我的床头柜上。我用另一只手把她抱起来，让她坐在我腿上。我仔细打量着这个小女孩的五官，眼睛像我，又大又圆又亮，鼻子像克洛伊，挺拔秀气，脸型也像克洛伊，是标准的鹅蛋脸，漂亮极了。这是我和克洛伊的女儿。我忍不住把她抱在怀里，轻轻亲了亲她的脸蛋。她身上有股甜甜的奶香味，让我想一直抱着她。等我抬起头，她的脸瞬间变得通红。她在我怀里僵硬了一下，然后伸出小手，环住了我的脖子，紧紧地抱住了我。她把头靠在我的肩膀上，在我耳边小声说：“爸爸，你身上好好闻。”她简直是个小天使。我还没来得及好好感受这份幸福，病房的门被人从外面推开了。克洛伊熟悉的身影出现在门口，然后朝我走来。妈妈！还在抱着我的小女孩立刻松开手，跑向克洛伊，伸着胳膊，等着克洛伊把她抱起来。克洛伊明显刚洗完澡，穿着宽松舒适的居家服，看起来完全放松了。她的头发自然地披在肩上，几滴水珠顺着脖子滑进衣领。我不自在地移开视线，莫名觉得有些窘迫。她离我越近，我的心跳就越发不受控制。但克洛伊接下来的话瞬间浇灭了我所有的热情。利亚姆先生，现在才开始对黛西好，不觉得太晚了吗？我没有，我想解释，可看到克洛伊冰冷的目光，我就知道他不会相信我说的任何话。最终，我只是沉默下来。算了，你继续忙吧，我出去一下。我走出书房，黛西从克洛伊的脖子后探出头，看着我。看着他跟克洛伊亲密的样子，我心里一阵苦涩。有老婆孩子又怎么样？老婆不爱我，还要跟我离婚，连孩子也只跟妈妈亲。我的思绪开始飘远。如果是这样，当初我们为什么会结婚？又为什么会生下孩子？阳台外，一轮圆月高悬，夜风吹乱了我的思绪。一切都没有变，似乎只有我变了。主卧只有一张大床，整个房间的装修都是最简单的黑白灰色调。除此之外，房间一尘不染，空气里弥漫着淡淡的栀子花香。我记得这是克洛伊最喜欢的味道。我走到衣帽间，想找自己的睡衣，然而打开衣柜，入目几乎全是女士衣物，从优雅的长裙到精致的衬衫，分门别类挂得整整齐齐。我仔细找了找，却找不到一套看起来明显属于男人的睡衣或者居家服。没办法，我只好去敲书房的门。克洛伊，不好意思，打扰一下。正在电脑前工作的克洛伊闻声抬头，他戴着一副金边眼镜，看起来专业又有些疏离。我找不到我的睡衣，我指了指主卧的方向，主卧衣柜里好像都是你的衣服。
克洛伊盯着我看了几秒，没有立刻说话。就在我以为他不会回答，准备离开时，他忽然从椅子上站起身，朝我走来。他在我面前站定，即便我比他高，但环绕在他周身的冷冽气息，还是让我感觉到了些许压力。克洛伊机不可察地弯了弯唇角，手插在口袋里。怎么，失忆的戏码还打算继续演下去？我一时语塞，不知道该怎么回答。说实话，他不信。好在他这次没有深究，只是越过我，朝走廊的另一端走去。我站在原地，有些茫然。他转过头，用眼角的余光扫了我一眼。不跟上。我连忙跟上去，但刻意保持了一步的距离。谢谢。他走到一间次卧门口，推开门，示意我进去。你的衣服应该在这里。我走进房间，打开衣柜，眼前的一幕让我顿住。清一色的深色西装、衬衫、马甲，叠得一丝不苟，散发着严肃刻板的气息。我翻了半天，才在最底层的抽屉里找到一件看起来像是睡衣的棉质衣物，款式老旧，过分宽大，但至少舒适。拿着这套睡衣，我心里更觉怪异。以前的我，平时就是这样穿的吗？我拿着睡衣走回主卧卫生间，脑子里乱糟糟的。我们之间的问题，或许远比我想象的复杂。洗完澡，我套了件外套，往黛西的房间走去。儿童房布置得很温馨，到处是柔软的毛绒玩具和彩色贴纸。看得出来，克洛伊在女儿身上倾注了很多爱。我蹑手蹑脚地走进去，黛西已经睡着了，小手紧紧地抓着一只小兔子玩偶。我把她踢开的被子重新盖好，又小心地把她的拇指从嘴里拿出来，用纸巾擦了擦。只有这一刻，一种柔软的、为人父的情绪才真正涌上心头。可我对她的了解实在太少，甚至连她几岁都不确定。我和克洛伊的结婚证显示，我们是4年前登记的。那黛西现在应该3岁左右了。我摸了摸她柔软的头发，起身准备离开。刚关上门，转过身，就看到克洛伊静默地站在走廊里，距离很近。我的背下意识抵在门上。克洛伊似乎不觉得这距离尴尬，没有要退后的意思。我的心跳骤然加快。工作做完了？我问。气氛有些凝滞。我不知道该说什么。那你要休息了吗？克洛伊没回答，也没动。我扯了扯身上披着的外套，那我先回房了。说着，我侧身从他旁边挤过去，几乎是逃也似的回了主卧。我飞快掀开被子躺上去，规规矩矩地蜷在一边。没过多久，主卧的门被推开，克洛伊走了进来。看到我已经在床上，他动作顿住，站在门口看着我。他的目光让我有些无所适从。克洛伊，你平时睡哪边？他没有回答。无奈之下，我只好掀开被子下床，站到一边。你先选。克洛伊这才动了。他走到靠窗的那一侧躺下，然后伸手关掉了他那一侧的床头灯。房间陷入黑暗。我摸索着回到床上，身边的人呼吸平稳，但我却毫无睡意，脑子里乱糟糟的。外套袖子压到了受伤的胳膊，有些不舒服。我小心翼翼地挪了挪，见克洛伊没反应，又悄悄坐起身，想把外套脱掉。刚把外套脱下来，揉着胳膊，原本背对着我的克洛伊，却忽然在黑暗中翻过身，朝我靠近。他的气息喷洒在我脸颊上，我紧张的呼吸一滞。尽管看不见，却能感觉到他的靠近。克洛伊，利亚姆，你到底想做什么？他的声音在黑暗里格外清晰，带着冷意。什么？我愣住了。当初要结婚的人是你，后来费尽心思想离婚的人也是你。现在，你又装失忆躺在这里。我没兴趣配合你心血来潮的游戏。我没有什么。他的语气充满嘲讽，这不就是你一贯的作风吗？我哑口无言，无法为自己辩解。对不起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黑暗里是长久的沉默。片刻后，克洛伊退开，然后下了床。利亚姆，我对你已经没有感情了。不管你如今是真心还是假意，别再玩这些无聊的把戏了。今晚我去客房。